少少做的秘制辣炸牛排。首先将牛排划开，剔掉多余的肉，放葱姜蒜，放胡椒花椒炒锅，撒盐、干辣椒，倒秘制，抹拌均匀，腌制一小时，架起小火，倒菜籽油，油一过，倒入大料、干辣椒，放入牛排。哎呀妈，辣炸牛排一直做我这，下个视频开吃。牛排一做好，打出辣椒，倒甜点，开吃。阿弥陀佛。